刘侯注有劝世歌呢，找吴晋怀。陈美凤也有呢。要找那个吴晋怀呢，不能搜寻哦。只能这样按而已啊，不能打字进去搜寻。邓丽君也有，来帮忙找吴晋怀。邓丽君的也有，费玉清的也有，吴晋怀有找到吴晋怀。哦，找到吴晋怀了。管他那几轮呢？要找那个关子岭之恋呢。不容易，找不到关子岭之恋呢。港都粤语很有名，港都雅舞比较出名。管他那几轮哦，找到了关子岭之恋。现在第一项就是关子岭之恋。青春岭你是不是也跟他有关系啊？关子岭之恋呢？吴晋怀这歌呢？